嗯，景真，你又要去哪儿啊？我现在情况怎么样？我看他刚要出来就被拉去办公室开会了，过分！夏蓉，你是学法律的，他这种行为算不算违法？当然了，别说别的，劳动法他就不允许强制员工加班、限制人身自由，这两条就能够赔到他哭。好，那就让他哭，你都帮我拍几张照片，留好证据啊！你要干嘛？这一次。 一定要跟老男人做不了断。老男人？什么老男人啊？没什么。那我先挂了。既然他在文达市，那他肯定会回家。我就算等，也要把他等出来。哼！一天一的实力，愿意出9亿拿下这块地，不论怎么看，结果都只会是亏损。所以和温氏集团合作。 是天一最佳，也是唯一的选择。我听说你昨夜留宿公司，就是为了赶制这个方案，是吧？是啊，温大钻近期跟叶总聊一聊，没想到他和爷爷您已经碰过了。我也没有想到温总会这么迫不及待的想和我合作。那既然如此，你看你还有什么意见吗？温总的这套方案与我不谋而合，那就按照之前所说的交易推进吧。好，锦晨。 这个项目咱们董事会确实十分重视，那就由你代表咱们温氏集团，以亲自负责。但是所有的事情，由芷玉安排。好，那我尽快成立专项组，到时候具体的再跟叶总谈吧。嗯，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有些事情要处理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这个项目是非常重要的事情，你得抓紧时间跟芷玉好好的聊一聊。今天不太方便，改天吧。 等一下，我陪温总一趟吧，这样可以在路上聊一下。嗯。我去哪儿你都要跟着吗？嗯。我是要去外地。我知道。我去找我的女人。 我不介意，你不介意，我介意。我饿了，我们先去吃饭。那你先忙工作。